大家好，今天阿迅手机网要为您介绍这一款是最新的 HTC Desire HD G10A9191 它的实际概况，那这是它的包装盒的详细说明的部分。那手机，这是手机的部分，我已经先拿出来。这是它的保护后套，然后这是它的保护贴，然后它的配件也是一样，两边一充，传输线、耳机。那它的电池是1500毫安培，在这里。那这是它的耳机传输线，然后它有送一个所谓的原厂充电头，上面也是标示着 HTC。那大致上为您介绍整个手机的概况跟操作。首先是因为周一 2.2 它的开机时间会花比较久，让大家来稍微看一下。周一 2.2 版开机就是一个小艺人图示。那在开机同时呢，这边有一支正常的 HTC Desire 的 A9191， 让它做比较。这是外观，左边是这原厂的，右边就是 G10。这是它的外观，它的侧面，让大家看一下。上面是 G10， 下面是原厂的，然后这是后面，然后后盖，右边是 G10， 然后这是它上盖的部分，这是侧边，这是侧盖的部分。那在正常的，那在原厂的部分呢？在原厂的部分呢，它的电池是在这里，然后这个后盖要推出来是记忆卡。那在这一支的话，它是整个后盖是由这里掀开，后盖是由这里掀开，然后这里是电池跟记忆卡，然后这是双卡设置。那双卡设置的图示呢？这上面有标示，请大家再看一下。那此款 G10 呢？它是双卡双待，然后它是电容屏，也是支援多点触控。哦，大致上外观让大家看一下，它的屏外屏的部分呢是差不多，那厚度的话当然是比原厂的还要来得厚一点，因为它是做它的电池是在后面，所以相对的是比较厚。那后面的部分已经做的相似度已经很相近了，那在前面的话当然是 Mark 没有所谓 HTCMark 的字样。那一样，这是音量控制键。好，让大家看一下。一样标榜的是 4.3 寸。然后这已经是所谓的开机好的状态下，那要稍微等一下，然后搜寻 SRAM 卡，那要做一下。
那此款手机呢，它的也支援 3G， 那放在 SIM 卡外，它可以直接上网。那看一下它整个系统的部分，那上面可以看到这边 G1、G2， 然后最左边的是 WiFi 的图示。大家仔细看一下它的整个仔细的部分。然后这是它的相机的部分，相机的部分这里有一些设置，大家可以仔细的再看一下我部落格上面的图示说明。然后回到桌面让大家看一下，大致上它的桌面图示是这样子。那一样繁中版的话要自己到 market 里面去下载繁中的界面输入法。要分卡一跟卡二，那一般在 Enjoy 2.2 的话，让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些相关设置的部分，还有它的反应速度。大家比较关心的是它到底是不是真正的是 Enjoy 2.2。 那在这下面有关于一个手机的部分，大家仔细看一下哦，它这里有 Enjoy 2.2.1， 那它的核心版本是 2.6.32.9。 那接下来的话就是为您介绍整个网上网速度它的部分。那在桌面这里有一个 IE 浏览器，那我直接先点。那这手机已经使用 3G 的卡直接上网，那实际上现在看到就是它整个上网的速度。那在 menu 这里有它的一些书签，那书签的话就是实际之前已经有使用过的，就是上可以上 YouTube 啊，然后 Facebook， 然后 Yahoo 啦，然后还有 eBay， 这些都是实际已经上过，然后它会有一些图示在上面让大家去看一下。这是到 eBay 的状态下，那到 YouTube 的话，它其实也有分手机版跟电脑版的部分。那电脑版的部分呢，我们就把它拉到最下面这里。这里有一个 PC 版。点 PC 版的部分。那这是电容支援多点触控。那待会进入 PC 版的时候，缩放的速度大家再让大家看一下。好，或者是直接点这里有放大的图示。至于运动，先点个图示让大家看一下。
那磁管手机也有支援横屏的功能，那就是要在横屏的部分要自己去开启。因为这也是第一次使用，所以，作者我还是在摸索中，让大家看一下。那我有把它横屏的功能关起来，大家再稍微在设置里面去看一下。那这是它整个影音的效果。那还有其他的，就是一样，你要用 Gmail 去做同步的动作。翻看一下，在设置里面，在设置里面，然后它让大家看一下，它是双卡的设置，然后。网络与无线网络的设定的部分，相关的资料都是在里面做设定。那这大致上就是它的外观。外观前盖后面的部分，后盖。这是整个操作流畅的速度。那一样，它这里有脱衣的功能。看到，这都是中华电信。那至于他来电的部分呢？然后也有扩音的功能。让大家看一下。那大致上 Android 系统，如果各位玩家都了解的话，就要靠自己去做下载的动作。那以上就是为您介绍这一款 HTC G10 它的整体操作与外观。那这是正常的部分，这是正常的外观。大家看一下它的萤幕解析度。以
上就是为您介绍这一款G10它的整个配件及操作方式。